老师作业齐了，不愧是姜老师，工外都这么精致啊！嗨，是吗？把成绩单拿过来啊！好嘞。手办立娃娃，第2个娃娃，摆那么多没用的，啥也瞅不懂。找到了。所以最小值是-1。下课。小佳，讲不错啊，记录就辛苦你整理一下。不辛苦，周末旅游回来给你们带礼物啊！哇，太帅了吧！还给咱带礼物呢。老师再教你们一句：人生是旷野，不是轨道。太有哲理了吧！姜老师了。下周钱给我。王老师啊，周末还在加班，你看看这大海，出来玩啊！哎，这又费钱又费力的，还是算了吧。啥？风太大了，我先关了。不行了。哟，早点就下班了。你要是效率高点儿，也能早点下班。哎，汪老师，留一下。留去了。那你这……让开，别耽误学生放学了。干完工作早点走，别偷学校水电。